好，我是宁官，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喽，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先问一下洪医师，酷酷嫂哦，真的好像哦，也不是什么大病。可是哦，体质敏感的人哦，有些时候真的是从早烧到晚哦，没错。而且有些人连睡觉哦都边睡边烧，是。所以哦，特别是哦，酷酷嫂这种东西哦，有些时候是跟体质、跟慢性发炎也有关系，然后跟环境的湿度、温度都有关系。对。其实不单纯只是呼吸道的问题，其实身体很多的疾病到最后都会以咳嗽来当做一个反射哈。那我在讲说，其实很多时候为什么医生哈对于咳嗽非常头痛，是因为有时候没有把里面的原因找出来哈。我就先找一个我最近碰到的一个案例哈。我门诊有一个高中生，他平常在我门诊是看那个一点点蛋白尿，规则3个月就会回诊。那看完之后，有一个他妈妈已经要离开的时候，他妈说：“洪医师，我可不可以再请教你一个问题？”他说他的小朋友很奇怪，一直咳嗽，一直咳嗽。那一咳嗽，最近只要一咳嗽，就会被他的老师同学都以为他染疫啊或者什么。但是他很奇怪，是他这种咳嗽哈，尤其是到晚上会特别明显。然后在白天反而比较少一些。那他也去看过中医，那有人说他的什么气管不好，那有一些看西医，西医就说啊，之前有一些什么后遗症的，他看了很多，也吃了很多的东西，可是感觉都没有改善啊。他问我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再做一些检查，或者说有什么药物？我就看了一下这小朋友的那些过去的那个病例，其实他很多过敏源，他不管对一些什么尘螨啊，对一些药物、食物、海鲜，其实都过敏。这一类的哈，如果在晚上过敏，我常讲说，那个你要去把它寝具找一找。我说你把寝具给他换一个新的，搞不好就会解决这个问题。下一次来之后，他就非常谢谢他妈妈，非常谢谢我。他说他把那个枕头套把它拉起来，整个里面都发霉有黄斑，他觉得有可能是一些霉菌什么吸进去之后，他说他自从换了一套新的枕头之后，再也没有夜咳了。你会发现，假设你没有把那个原因找出来，他可能会一直咳一直咳。我们在吃什么止咳化痰，那个都没有效，因为你一直在接触过敏源哈。我们在讲说为什么会咳嗽哈，其实咳嗽是一个保护身体的一个机转哈。人体哈其实需要那个空气，需要那个氧气，在我们的肺泡进行那个氧气跟二氧化碳的那个交换。肺泡跟我们心脏跟大脑叫做我们的生命器官哈所以当然是我们的肺很强壮，也很虚弱所以我们想说，当有一些异物。一些酸碱变化、冷热变化、干燥空气、辛辣食物，刺激到我们的那个喉咙、气管、支气管时，这些有一些那个叫做咳嗽接受器，就会产生一个咳嗽讯号。这些咳嗽讯号会传到我们的那个脑干，在眼脑那边，那就会经由一个运动神经告诉我们的肋间肌负压。大量的把它咳出来，为什么？因为怕东西跑到里面去。但是大家有没有想过，只要一点点水1粒米，你吸进去之后，你会一直想咳，没有咳出来，有时候就会变成吸入性肺炎了哈。所以你会发现，事实上它是一个保护的机转哈。但是我刚刚讲说，咳嗽很多慢性咳哈，为什么很难去治疗哈？因为实际上有太多的问题，不是单纯就第一名当然是呼吸道的问题。呼吸道最常见的还是一些呼吸道的一些感染哈，病毒、细菌、霉菌这些都会哈。那另外第二个问题叫做鼻涕倒流，这个有一个特征哈，也是在夜间哈，晚上这个大部分都有一些像一些慢性鼻窦炎啊，或者说有一些鼻蓄脓的问题，他只要睡觉的时候，他就开始咳嗽哈，所以夜间咳嗽这个也要列入鉴别诊断。另外叫胃食道逆流。这个通常会有一些那个我们讲是火烧心那种症状，或一些肠胃道的一些症状，那很喜欢什么喝饮料啊、吃甜食这一类的哈。那当然，我刚刚那个案例叫过敏性的咳嗽，过敏性的咳嗽常常有过敏体质，所以我刚刚抓出来是因为它好多食物、药物什么都会过敏哈，这个就要特别小心。那气喘咳哈。特别容易发生在季节变化的时候，还有清晨。为什么清晨天气一冷的时候就会产生这种气喘咳哈？那咽喉的问题常常是在那个一些常常讲话的，像主持人、老师、唱歌的哈，因为他会声带会节俭哈，这叫咽喉的问题。但肺癌在台湾比较常见，男生还是跟抽烟、空污，女生还是跟那些我们讲油烟有关系哈。所以咳嗽的原因，如果长期咳，
还是要找我们的耳鼻喉科或胸腔科去做一些鉴别诊断。那我也请教洪医师哦，这个临床上，比方说观众朋友如果有感冒或者流感，或者像现在 COVID-19 哦，都可能有咳嗽的症状。我自己的工作同仁还有人哦 ，COVID-19 已经好了，但是他有 Long COVID 的问题，就是他检测已经阴性了，但是他每天从早到晚咳嗽，所以咳嗽哦，事实上在不同的状态下，确实差异是不大一样的。没错，其实，在新冠疫情开始流行之前哈，我们医生最害怕就是最重要是区分是一般感冒还是流感，然后因为流感有可能会有一些比较严重的一些并发症。那我每一年我都会诊断好几个流感，可是最近3年几乎都没有诊断，因为他们被那个分仓分流，只要发烧就转到急诊室或者说特别的那个门诊去。可是那一天在我的门诊，他不知道怎么混进来的哈。那天在我的那个候诊室，有一个人在那边咳嗽。可是我们讲说，应该是没关系，因为有可能可是后来护士下帮他量，他是有发烧了，发烧照理说不能进入这边来，可是他为什么他进来，他也不知道用什么方式。那不久之后，他就说他一定要找我，那后来我就隔着远远跟他谈了，他说他说洪医师你不要害怕了，他已经做过2次快筛，一个 PCR。他说他医生他都看过，他不是那个新冠肺炎。可是我说根据规定你还是要去急诊那边哈。那他就说他就是全身酸痛啊，然后很不舒服，然后他说你可以帮我治疗。可是我之前哈，其实我心想说，其实让我以全身酸痛而且烧不退，最有可能是那个流感，因为他一直在做新冠的快筛。最近很多医师都不做流感快筛，我后来跟他讲说，你还是去急诊，我会跟急诊医师讲一下，帮你做个流感快筛。所以后来那个病人事实上是 B 型流感，那 B 型流感他后来开了那个抗病毒药物给他之后。他后来有回诊跟我说，他在2天3天就烧就退了哈，所以我在想说，其实即使在新冠疫情，我们还是会碰到一般感冒，还有一些流感的哈。我从最轻的一般感冒叫做大部分都有一些局部呼吸道症，可能你会咳嗽、流鼻涕、鼻塞，你不去理它，它大概3、5天自己会慢慢好了，所以这个其实不诊断出来也没关系哈。那流感最常见，我们讲说一些流感病毒最怕的是有一些全身性的症状，甚至有一些呼吸衰竭啊，而且一些比较严重的并发症，甚至并发一些细菌性的一些肺炎哈，所以这个要特别小心，因为现在已经都有打疫苗了，所以症状有比较控制得住。最怕当然是我们讲新冠肺炎，新冠肺炎的，因为它变异性实在太大了。之前大家记得还有什么味嗅觉丧失啊，还有腹泻啊，还有一些快热性的缺氧。那最近的 BA.5 好像又出现是很容易夜间冒汗、喉咙痛。所以你会发现它的症状，所以我讲了半天，其实要怎么的，不能单纯以症状去做鉴别诊断，该快筛还是要做快筛。